Hello，大家好啊，欢迎来到不下不上，我是珊珊，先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首先也跟大家说一下，就像我们前面节目里提到的，菠萝最近呢刚刚换了工作，然后也在忙着搬家和换工作的事情，所以最近会比较忙，恰好赶上了过年，所以这一期我就一个人来跟大家录一期比较轻松的内容。这些内容可能主要就是分享一些我自己最近在看的博客啊，或者是视频和书籍吧。因为说到过年放假这类话题，我就想到大家通常会觉得过年就是一个充电、休息、加油、放松的地方。那我最近呢有反复听到加油站这个词，这个意象。第一次让我有印象的意象呢，是来自于刀王局，这一期是方西老师回来谈的这么一期节目。方西老师是中信集团的出版社这边的总编辑嘛，然后他在和盗网局的跟贾行家老师在对谈的时候，他提到了他刚入行当编辑的时候，编辑和接触到的负责的一本书是谁动了我的奶酪。那当时我听到这个名字我就很有感慨嘛，因为我当年小的时候，每周末到商场广场，就是我父母购物的时候，我会在那边的书店里面去看书嘛。一开始是只去看一些童话书啊、小人书之类的。那当时货架上确实到处都摆着是这一本书，当时不知道是成功学创业方面的书，确实因为它的画面呀、故事啊很多，我就是把它当小人书来看。其实当时在书店里面就已经看完了，但我还是觉得很有意思，甚至说我想把它买回去。我爸当时看了这本书之后，他还很质疑的说，这不是一本商业书、创业书吗？你看得懂吗？但我当时不知道这些，我就说这难道不是一本小人书、童话书吗？所以我对这本书特别有印象。而我刚刚说的这句话，其实恰恰也是方西老师当时接手这个任务的时候他的一个质疑的点。他说这难道不是小人书、童话书吗？难道这些需要创业、需要做商业的人还需要来看这种书吗？难道他们的心智这么不成熟？难道大家都像小孩一样？为什么他们不直接去看那些营销学的、经济学的、EMBA 的教材呢？但是他后来就说他发现怎么一回事呢？他举的例子就说，其实所有的人，不管你的成就再高，你的学历再高，你就像开车一样，你哪怕前面的配置再好，但你是需要加油的。当你开了很长一段路之后，你会没有油，在这个时候你就是需要休息，你需要加油。这个时候你不会去想去看什么哈佛商业评论啊，看那些正经的教材啊，大家就是想放松，想恢复情绪，而不是想来提升效率的。你的车子在没有油的时候，你需要的是进入一个服务区，而不是说想去检查你的发动机输出效率是不是出了问题，或者说蓝图是不是不对，因为没有必要。这或许不算是一个人生哲理吧，但是它确确实实是我们所有人都需要认同并且选择的一种生活策略。我觉得第二次听到加油站这个例子呢，就是在听完这个播客后的2天吧。那天我正好跟我的老板约了一个 one-on-one， 就是1对1的谈话。当时也主要是为了解决我在工作中不是针对事情的问题，而是针对我自己现在做的这个事情的一个视角或者说是方向性的问题，我感到疑惑了。我当时给我老板问的问题是说，我觉得我现在做的是个事情，其他人也可以做，或者说我怀疑我的价值，我说这个事情似乎我要锻炼这个能力，我现在是没有这个能力的。您现在目前直接花钱去外面雇人可能也可以做到，那为什么还需要我来做？他当时也是用到了加油站这个名词，这个意象，但是例子是完全不方向和完全不一样的。他就说世界上的加油站有多少？你想过吗？我当时回答肯定很多了，然后他又说，那你觉得世界上有很多人开了加油站，难道你就不能开一个加油站了吗？我当时就理解他的意思了，他意思也就是说，世界上的很多事情，尤其是我们这种不是一个大公司会抢占所有市场的事情的话，并不是说别人做了就代表着你一定不能再做了。对，当时跟我的老板谈完之后，我就发现他跟我讲的这个道理，我好像之前也跟菠萝讲过。我并不是完全不懂这个道理，但是我为什么会在这个时候有困惑呢？一方面可能我后面总结也是因为这其实是一个所有的创造价值或者说内容创作者一定程度上都会自我怀疑的那个内容吧。那这个内容具体要怎么缓解这个焦虑呢？说实话，我觉得每个人的解决方式不一样，但是我马上又想到了另外一个节目，是马伯庸最近上节目的时候谈到的他的解决思路，
说实话倒不算是一个解决思路吧。他在这个节目里面分享的是说，我觉得比较有意思，就是他说他觉得创作者的心态，他说他创作完了之后，一方面是他尽量不去看评价，那也不可能忍住完全不看，但是他通常也会拿着自己作品去问身边人，不只是给外面的人。他说如果是普通的网上的观众他就不会太在意了，但是他通常在发之前都会给他身边的人来看。但是给身边人来看的过程中呢，他会强调他给他们看不是要意见的，他会直接说如果你给意见我不会听，我只希望你现在来夸我。然后当时瀑布花听到他的话之后也给了一个类似的例子，他就说罗振宇在开始做文明这个节目之后，他就会发现他们平时只要一聊天，当罗振宇做完每一期节目之后都会跑出来找他们要好评，而且说只准给好评。尤其是马伯庸就总结说，其实创作者的心态，尤其是在刚创作完一个作品的时候，大家的心态都是非常脆弱的，所以大家会需要通过身边人的好评肯定来获得充电，也算是一种加油方式吧。就像我刚刚说的，这个问题是所有人都会有的，我之前是不太在乎这个方面的，但是也是当我转向了做创作这块之后，我也开始有这样子的心态和顾虑。那尤其是在过去，我作为理工科出身的人，我们平时谈话会特别喜欢讲的一句话就是对事不对人，会特别喜欢争对错，因为我们完全没有意识到这方面的问题，关于人的心态呀、创作啊这方面的问题。但是我后面听了像类似于马伯庸刚刚说的这些，包括我自己的感受，一方面我也在思考大家是怎么解决，或者说怎么去改善交流和应对的策略的。我就会发现真正心态好的人，他们是不会去做那种下意识的或者说条件反射式的反驳的。包括我觉得说像不管说是家人还是男女朋友之间，通常那种经常容易起冲突、矛盾、不愉快的，也都是因为大家听完一句话之后习惯性的犟嘴，习惯性的说不是这样子的。但我真正意识到并开始改这一点呢，是因为我在接触了脱口秀和即兴演讲之后，我开始学怎么说话，我开始学到了一个策略叫 yes and，就是先承认然后继续话题，而不是反驳。那包括那段时间我也看了很多关于怎么谈判、怎么合作、怎么倾听这一类的书。那当然其中最让我印象深刻的一本书是好像是叫 CIA 教你怎么让人说出真心话这么一个话题吧。这个作者是一个 CIA 的顶级的谈判专家，他里面就提到了也是说要用 yes and 的策略。还有更主要的一点就是他有个核心的观念，就是说不反驳不是退让，而是一种更高级的合作方式和谈判技巧。我就想到前2周跟家里人视频聊天的时候，那次又是聊到我工作了，那我当时意识到我的父亲开始想反驳我的时候，我当时就很明确的也跟他说，我说我觉得我刚刚说的那个策略或者说那个思维模型可能确实是有你觉得不对的地方，但是我觉得任何一种思想方式它都有它可以学习的地方。那如果我们想就这个话题或者说想学它的好处的话，我们不应该老是盯着它不好的地方，我们可以多聊聊它好的地方。至少我觉得我现在这种交流模式、交流方式一定程度上是学习和借鉴了刚刚说的不反驳这么一个点。那同样的，我想到我现在身处的几个群体里面，一个很有意思的例子就是我们的画画的这个群体。画画群体其实 I 人还挺多的，可以说是 I 人大本营了。有很多人真的就是闷头画画，从来线下不跟人交流的。但是很有意思的点就是，其实绝大部分所谓的 I 人，他只是说不善于口头表达，但是所有人都有表达欲望的。我觉得尤其是创作者不可能没有表达欲望的，而且表达欲望通常很强烈。那这样子的人平时线下又不喜欢说话，那他总会有个出口。所以作为结果，大部分人在互联网上或者在群里面聊天其实是更疯的。那也是在这样一个环境中，我发现一个我觉得其实是一个很好的点吧，就是画画的他们都会说会建所有的画画的课堂啊，或者是小圈子里面都会有一个夸群，就是互夸的那种群。虽然确实有些时候这种夸奖很敷衍，就是可能大家画一张画了，不管好坏，上来就是说画得好教我之类的，但是我还是觉得即使他是很浮夸的演技，但是也比一上来就指责别人说画的不对好。当然你说一味的说别人好是不是一种捧杀呢？是不是就跟我们说
一味的快乐教育会把小孩教废一样呢？我觉得当然是，但是这其实牵扯到的是怎么样有效教育的问题。而且我觉得教育层面来讲，一味的快乐教育，一味的捧杀确实是不好的，但是其实它跟鸡娃一样，是走在两个极端的。你真正有用的教育方式，其实是要有信息量的去夸，或者说是要给明确的反馈，而不是说单纯的夸奖或者贬低，是评论是，而不是评论态度、评论好坏。当然这是另外的话题了，但我觉得这个可以稍微提一提，不管是给画画的朋友，或者说在乎怎么教育小孩的朋友。刚刚说这么多，大家也可以看到我的思路其实是非常跳跃的。还是回到正题，就是讲一讲这期主要想讲的种草和分享。那之所以会想做分享呢，那按说虽然这个节目才做了2期啊，之所以想做这个节目呢，是因为我看到小红书上面还有很多人不停的在问说哪些播客好，或者说有没有哪些播客适合自己。那我现在是觉得，一个是说，如果你只是想问哪些播客是最好的，你其实就可以去看排行榜，对吧？我们播客前100排行榜其实也很多，不同领域的排行榜都有。至于说有没有适合自己的，那更多的是看你的需求，看你的 taste， 也就是看你的品味嘛。而且大家需要的作用也不一样，有些人会把它当新闻，有些人把它当就业创业指导，当学习工具，也有把它当娱乐节目，当视野拓展的。包括我自己，我也可能有不同类型使用场景的播客，所以我这里也简要做个分享，主要是说跟大家具体讲解一下哪些播客哪些期里面的一些具体故事具体内容。我做这个分享呢，主要是跟大家讲一讲这些节目哪些具体的点触动了到我。那如果这样讲的话，我觉得大家可以更看到有没有你感兴趣的地方。那首先当然是刚刚我提到的2个节目嘛，一个是大网局，一个是长谈。那这2个呢都是得到在做的节目，这2个我就是在他们自己 APP 而不是在小宇宙里面听的。像刚刚我也已经提到了长谈和大网局这2个节目嘛。那承接我们刚刚说的话题，说关于充电，那关于说怎么保持能量、保证气色这一类的话题呢，我最近也听了一期节目，是出自来都来了听了再走这个播客节目的，现在已经不是最新一期了，但是他那期好像叫怎么样养出高能量吧，我们也会贴出来。这期呢当然主要也是讲的充电的主题，所以我印象也比较深。那当时我听到丸子和尼克讲的时候，让我觉得最感同身受的是一点是，他们谈到说看影视节目的时候他会觉得完全不放松，他说他一定要拿个本子像做读书笔记。那我当时听完之后的感受就是，我平时也是这样，包括我之前我的很多朋友问我，他们看完之后不记得或者怎么样，问我为什么总能记得住，或者是说为什么人物关系梳理得清楚。我当时的反应也是，这也是为什么我看影视作品非常累的原因，是因为我会不断的去想他们的人物关系是怎么样的，我不是完完全全把它当一个娱乐消遣去看的。包括说像我们平时玩游戏，我会发现我平时玩游戏之后，对我来说根本就不是放松，我其实是越玩越累的。玩游戏我如果是有竞技性的，我一定会想赢，而不是说只是消遣。那想赢就一定会想各种方式、各种套路、各种策略。所以对我来说，看影视作品和玩游戏完全不是放松，只有真正的放空才是。那至于这一期节目里面还有一个怎么样调节能量的点，他们会说要经常性的给自己的房间收拾。那我也会发现这一点，就是过去我父母老会埋怨我说我不收拾家里，我发现其实不是这样子的，是我可能比如说在我用的过程中我会疏于打理，但是我一般每隔1个季度每隔半年我一定会完完整整的收拾一次自己的房间，而且不仅仅是收拾那么简单，我通常会把整个房间的布局都重新调整一遍。可能也跟我个人的感受有关系，就是因为如果我处在一个同样的环境里面时间太长了，我会感觉自己接受不到刺激，所以我有时候如果没有新刺激了，我就通过这种方式来给自己创造一些刺激，至少这对于我来说确实是真正意义上可以让我恢复能量的做法。而且这也是我特别喜欢听播客的其中一个场景，就是我在做家务或者说做收拾的时候，我会精挑细选几个我不需要来回调台的播客节目，弄成一个长长的播放列表，然后我就放在那儿边做边听。
然后我发现其实无聊斋最新一期，我不记得是六兽还是谁也说过他也是这么做的，好像这一期的标题应该是叫用一些生活小妙招，生活可以变得更美妙一类的吧。这是其中他分享的一个小妙招，我觉得我也已经用上了，我觉得很有用。那另外一点呢，他们还谈到的就是说关于平时花钱的问题，他们所给出的小妙招就是说能花的钱就要一步到位，不要先买一个替代品。然后我发现这个心态或者说这个金钱观念，其实最近2年大家普遍的开始认识到并且接受了。光我听到的播客其实就有2期也讲到过，一个是出逃在即，他有一次讲过，他是说要把钱花在能够接得住疲劳感的地方。然后另外一个是知行小酒馆去年年底的一期总结性的视频里面提到过，应该是讲他觉得今年2025年花的最幸福的一笔小钱，这是一个故事会型的节目，也算是一个年终盘点吧。知行小酒馆这个播客呢，现在已经是国内顶流了嘛，其实也没有必要推荐，但是我还是想聊一聊它的原因，就是因为其实我不太爱听投资理财类的播客，虽然我投资理财确实也很差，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听知行小酒馆的，包括有知有行的 APP 我也在用。那我之所以愿意听这个节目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不仅仅是单纯的分析决策投资的，就像他们的 tagline 说的，我们关注投资理财，更关注怎样更好的生活。那他们一直倡导的一个观念，其实就是这种比较人本主义的，就是所谓的理财或者说是财富不仅仅是金钱，就像去年比较火的那一本书《人生的5种财富》，金钱财富只是一个基石，还有其他更多的。而且在这个节目里面，我也听到了很多主持人宇白和梦妍讲他们谈自己的成长。说起来，我了解到知行小酒馆其实还远远在我听播客之后。就像我前面提到的，虽然我很早就开始听播客，但是在此前很长一段时间我是完完全全不听投资理财类的这一部分的。我之所以了解到知行小酒馆，其实是因为读库这本书。那我之前一直有长期订读库杂志嘛，而且我订的是最大的那个礼包，它就是除了每年的 MOOC 杂志1年6期之外，它还会随机的送12本他们精选的书。那在应该是03年底04年初的时候收到了一本书，就是投资第一课，那本书是梦妍写的，好像那本书的结尾吧是2维码还是什么，我就开始了解到知行小酒馆这个节目，然后才开始听，才开始关注。对，总之也还是有这么一个缘分在这里，所以我会特别喜欢听这个节目，不仅仅是因为它是现在国内最好的播客节目。当然了，现在开始做播客之后，那肯定更需要关注这些头部博主了。那这里想到的第3个节目呢，就是一个单期节目，其实是生动早咖啡的年终节目，它也是跟大家总结了一下去年1年的事情，也跟大家分享了一下他们的年度总结吧，算是。说实话，生动早咖啡这个节目就是我前面提到的，我觉得我日常会把它拿来当新闻播报听的节目。它的节奏其实很快的，就像它的名字说的，它每天早上可能就花个8到10分钟跟大家播报一下新闻，有点像传统新闻节目。所以其实如果是日常整期节目推荐的话，其实我在这里我是不打算说一定要听的。但是那一期年末特调我是觉得非常有意思的，因为他的感受是跟平时的状态不一样，他给人的感受更像是编辑部的故事那种背后花絮一样的状态，所以我会比较喜欢这一类，是因为我觉得它展示出来大家跟平时不一样的状态，就有些像幕后花絮的东西。这也是我为什么会觉得如果是过节放松我也会愿意看愿意听的内容。那说到不一样的状态呢，我去年的清单中一定不会放过的一期节目就是说来听听和陈坤一起录的那么一期节目。我一直觉得陈坤是一个很仙的演员了，不光是因为他是演员，他最早出圈是因为我们当年看二次元看 Fate 的时候嘛，他在12年左右，那个时候 Fate Zero 的时候他就有出一整套的 cos 嘛，这个事情我们就觉得哇，他怎么跟其他演员那么不一样。后面一直有关注他，就会发现真的他日常的状态啊，修身养性的状态啊，确实不能说他是接近年轻人吧，但其实更脱离世俗的更随心所欲的那么一个状态。
不管是说他在片场还在看动画片这个事情，还是说他时不时的就回归自然，修身养性，去做身心灵这种方面的事情。所以在这一期节目我会非常推荐大家听，因为在这期节目里面他们谈到了他们回到山里，回到自然，怎么样去找放松这个状态。包括说陈坤在节目里面谈到他跟他母亲的对话，其实那一段有一点让我想到了卢梭写《瓦尔登湖》的时候给人的那样一种心境和氛围。那单期的播客节目我就推荐到这了，后面也跟大家推荐几个我最近觉得非常好的视频和书籍吧。视频的话我推荐3期，一期是小鹿 Lawrence 的一家人聚在一起看30年前的照片是什么体验，这个的话我后面再来具体讲一讲。第2期的话是陈鲁豫漫谈里面的一期，应该是比较早的一期，就是他和窦文涛的对谈，聊聊我们的30年。那相比于鲁豫的其他节目，他的其他节目主要是采访别人嘛，听别人的故事，别人的感受。包括现在的播客，虽然说他有更多的表述自己了，但是主要还是在采访别人嘛。他跟窦文涛的这一期我真的就很喜欢，因为就像我之前说的，我特别喜欢听这种老朋友聊天的感觉。第3个就是樊登和刘润的一期对谈吧，现在在樊登读书也有上架，就是读书几乎是唯一有用的事情。这个主要是一个是回顾了一下樊登自己是怎么创业的，再一个就是里面的书单我觉得非常全的，这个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至于说书的话，其实我一开始是没有想着跟大家推荐，因为就像我前面说的，我觉得大部分人在这个春节应该是更喜欢放松的，不太应该需要看书之类的。但是呢，一个是基于樊登这期节目，我听到了2本书是我去年看过的，我觉得非常有用的，所以还是忍不住跟大家推销一下。一个是为什么伟大不能被计划，一个是失传的倾听艺术。那第1本书呢，里面有跟大家讲一个点，就是很多事情如果你从来没有做过，你第一次去做准备的话，你永远会是 underestimated， 永远低估它的困难程度的。但这本书更核心的点在于，除了说困难程度以外，它还通过 AI 人工智能怎么发展的例子向大家展示了说任何事情都不要过于的目标导向，过于的在乎结果，因为那样的话会扼杀创新，反而抑制了真正伟大的和颠覆性的成就。因为过于目标导向会让你忽视对新奇事物的偶然发现，这一点其实我觉得跟 The Creative Act 这本书是异曲同工的。对，这本书其实是去年年初的时候出的，但我之所以推荐它是因为这2天一个国内的同学他放假了来跟我聊天，他说他最近也在看这本书，然后我才发现这本书出中文版了。那我搜了一下，中文名应该是叫《创造力的修行：打开一切可能》吧。我觉得这本书对于所有做创造类工作或者想做创造类工作的人来说，它是一本很有用的参考。它有点像凯文凯利的最后一本书，它不是一个真正意义上的指导手册，它更像是一个长辈给晚辈的一个语录集，大家各取所需吧。那回到播客内容，我再补充一句，就是其实真的要我只是说推荐的话还有很多，那包括说去年猛地窜出圈的罗永浩的十字路口，以及鲁豫的眼中花絮都很好，包括说搞钱女孩也是非常好的作品，但是在我看来他们要么是偏商业了，要么是太高能量了，至少对于我来看我不会在放松的时候听他们，所以这里我就没有太推荐。那就像我最开始也提到的，我之所以准备出这么一期分享内容，是因为前面在小红书也看到很多人来问有什么播客推荐。那其实在那些问题里面我还留意到了一个问题，就是他定义为说让大家讲讲觉得自己看到的人生播客会推荐哪个节目。我当时在想，如果要推荐人生播客，起码我得先定义出来我的人生播客是什么样的。那我现在在想，我理解的不管说是人生照片也好，人生播客也好，他们是什么意思。那在我现在观点里面，我觉得就是说那些能真正触动你的瞬间的作品。拿人生播客来举例子的话，我觉得是说包括说很多播客谈的内容讲的知识我可能知道，我也可能听过，甚至我过去以为我自己懂了，但是恰恰在那个当下，因为这个主持人，因为这个播客节目那一段谈话，
他那个瞬间打动到了我，真正意义上的触动到了我，让我为此有了改变，有了行动。那对于我来说，才是能够达到对得起人生2字的这么一个作品。比如说我觉得刚刚提到的小鹿 Lawrence 的那一期节目，在我现在来看，至少可以算是我的一期人生视频。这些节目呢，其实前提条件主要内容就是说，小鹿 Lawrence 帮着他们家里人把之前的老照片全部重新扫描归档，上传了云端。在这之后，跟大家一起来看回顾过去的所有照片。那这样一个动作，其实我这次出国之前也已经有这个打算了。那我一开始是在收拾自己的屋子嘛，因为要出国了，把东西打包好。那在打包的过程中，我发现我的房间里面当时是有一墙书架的。那我在书架最角落的那个地方，我发现了那个角落的那个书架的那一个单格子里面，一整个格子被塞满了。我之前一直没有注意过那是什么东西，然后我把那个格子里面的箱子抽出来，然后我发现那是一格子的老照片、老相册。所以当时我也在想，那我应该把它们都扫描上传一下。但是因为这次行李和准备文件的时间都比我预想的仓促和匆忙，所以最终没有完成这个扫描。那在出行那天晚上，也因为头天凌晨要赶飞机嘛，所以我没有睡觉。然后快走的时候，我就在门边上，我听到我爸来了，我也不知道他是没睡着吗，还是一直等着我。反正他在门口也一直站着，一直看着我，感觉是想说什么，但是一直没有说出话来。我猜他也是不知道要说什么，就是传统的中国老父亲都这样嘛。最后也只是说一句走啦，要不要我送你之类的话。反正当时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他，只是嗯了一声，然后跟他说不用送了，回去睡觉之类的，然后就走了。反正当时我确实当时就想到了，那就说这次来不及，但是我下次回国的时候，我一定要就回去第一件事情，什么事情都可以不做，什么人都可以不放，第一件事情就是先把家里所有的照片都翻出来，都扫描出来，都上传。因为我觉得这里面一定有很多故事，就可能已经被爸妈也好，还是我也好忘掉了，他们都可以翻出来，可以讲，可以看，可以在家族里面分享。所以当我一开始看到小鹿的这一期视频的时候，我当时就立马把它存到了我的备忘清单里面。当时存下来，一方面是说想留着提醒自己别马上看嘛，另外一个其实是有一点不敢看，因为基于我前面这个想法，因为我心里很清楚，我一旦点开来，一个是会忍不住看完，另外一个就是我会特别懊悔没有提前做这件事情。所以这个周末当我不小心在清单自动播放的时候，还是把这期节目点开了，然后不出所料的就是我听到这个节目播出的前2秒钟，我当时打算去暂停它，但是还是没有忍住，就一口气看完了。然后我这2天又在不断的翻我夏天回国的机票了。虽然这一定程度上可能会影响我后面的工作和学习，但是我想到我父母的年纪，想到外婆现在的年纪，尤其是我看到视频里面看到小鹿 Lawrence 讲他和他外婆之间的故事，以及他去年刚刚去世的小狗的那段故事的时候，我意识到有很多事情，有很多时间是真的不能等的，一旦错过也许就再也赶不上了。我去年3月份得知方大同去世的时候，也写过一篇文章，那个文章标题好像叫能看的演唱会就早点去看吧。而且去年也是差不多那个时候，我看完了《人生的5种财富》那本书嘛。那本书里面有一个故事，就是作者自己的故事。他是一开始在美国西海岸嘛，30岁就成了百万富翁，还是反正赚了很多钱。然后当时是我不记得具体是因为一场大病还是事故住了院。当时他朋友到医院去看他，很简单很轻松的一笔带过的一个算账的话，就说简单的帮他算了一下，说如果现在你每年就过年的时候回东海岸看一下你父母的话，那我这已经帮你算好了，你可能未来的人生中能见到的他们的时间满打满算只有80多天了。这一段话是非常触动作者的，也是作者放弃了他之前的工作，回到美国东海岸开始换一个人生的原因。我相信这个故事应该也是所有看过这本书的人感触最深的一个故事了。
所以虽然节前我和菠萝跟大家说，如果大家是谈婚姻谈工作这个事情不要太往心里去，但另一方面我又觉得大家不要因此而不去回家和父母团聚。但至于延伸到说是不是一定要过年这么做呢，当然倒也未必，但是一个是对于大部分打工人来说可能没有更好更合适的时机了，另外一个点是我觉得人生还是适当要有一些仪式感的。那至于仪式感的好处嘛，今天就不聊了。最后再谈谈说这个仪式感到底是否矫情这件事情吧。至少我相信大家身边或者自己如果是做一个相对理性的人来说，都会有这种说法嘛，说仪式感要么是说浪费钱，要么是说花时间，或者是说很矫情。我自己曾经也是这么想的，但是我逐渐意识到说不是这个样子的。包括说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个节目或者是切片，就是50公里桃花坞的第5季的时候吧，那个节目里面任科不是说他主要说自己嘛，他说他不过生日，他说人只有一次生日，就是出生的那一天才叫生日，其他时间都是在等死。李雪琴当时就回他说，那我们在等死的时候总得给自己一些纪念的节点吧，就像结绳记事一样，不然你怎么知道自己等了多少年呢？这其实就是一种仪式感，生日是给自己的纪念节点。那结合我们刚刚说的，不管是说能看的演唱会早点去看，能见的人早点去见，所有事情都是这样。不管是平时再平常的小事，能想到的当下能做就去做，我觉得这才是真正的有花堪折直须折，莫待无花空折枝。我觉得这不应该是少年的时候才需要重视才需要关注的事情，一定不要错过任何一个可以给自己的纪念节点，尤其是那些不仅涉及自己还涉及与自己重视的人相处的机会。那么如果大家目前还在亲人身边，还在加油充电的话，那即使是再过几个小时马上就要出发了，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珍惜当下的幸福。那最后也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了，最后再享受一下剩下的假期吧。那大家下期再见啦。